哟哈喽，我是问题儿童橘子，今天又是我们一个月一度的新品玩具介绍单元。本次的节目由有闲购物赞助播出，那我们就来看看近期有什么新品好物。阿玛库尼一拳超人、站立的龙卷以及地狱的吹雪，为了凑齐这破万元的姐妹洞，橘子我也开始勒紧了裤带存钱，希望在第三季动画公司也能上紧发条。 MH 限定 B Style 钢弹 C Lux Klein裸腿兔女郎四分之一，千呼万唤终于等到了裸腿版。如果不是今年要上映剧场版的话，可能厂商也早已忘记裸腿版还没出呢。加上组装模型方面， SD 钢弹也以最快速度发布了全能攻击自由钢弹，还有小时候的女神之一露娜玛利亚霍克也以 Figurize 滋滋登场，最后也许愿舰长也可以立体化一下吗？而 RG 版本的初钢这回迎来了 2.0 版，更加细致的装甲还有惊人的机构设计，颠覆了1:144比例的尝试与令人屏息的视觉资讯量。福利精品葬送的福利连泡面盖、费伦与福利连坐姿，上周也迎来了第一季的结束，有趣的魔法战斗画面真是大呼过瘾。另外 SEGA 方面，坐姿公仔再新增了两位成员，分别是修塔尔克以及费伦。GSC Power Parade 魔都精兵的奴隶出云天花，极具特色魅力的角色，作为每周橘子的精神食粮，期待的就是满满的奖励画面。 GSC Power Parade 晋级的巨人即刻野兽巨人 L Size， 霸气十足的亚洲敦在公仔立体化出现，果然颇为微妙。海外限定海贼王 WCF 永远草帽伙伴以及 Lux Stories 微微与跑得快，作为早期最具印象的名场面之一，官方这回也下足了苦心与微微公主一起来推出。 MH 限定 POP Red Edition 世界的歌姬美音，黑化的翅膀与惊愕的眼眸，我想绝对是一大看点。而许久不见的 Grandista 系列则是以鲁夫青四皇的版本推出，照这节奏下一款会是香吉士吗？其余商品还有精品鲁夫无党、尼卡和 GNG 罗宾、 DSF 弹头岛篇、索隆和珠宝波尼、Battle Raker Collection 红发与惹出航耶稣布，最后在四月的海贼王一番赏方面做了合资国篇章最后的收尾，也是首次有长大的色鬼桃之助、七龙珠01悟空级 HG 系列扭蛋，将过去的经典造型缩小，这超三的原型在当年也是神物之一啊。还有龙珠的一番赏此次也是来势汹汹，北界王和天使形态的悟空想必会迎来一波抢购热潮。 MH 限定巨焰鸣人六道仙人模式15周年纪念，本次将求道玉巧妙地融入了鸣人的身上，避免了前一版需要透明剑支撑的尴尬画面。火影忍者疾风传软胶公仔蛤蟆文泰，总觉得下一款很有机会是守鹤就能摆在一起对战了呢。而有趣的火影岩存钱筒，最后另一半边的三位火影也同时开放了预购。其余商品还有造型冷界大战纲手、 Vibration Stars 干式鬼胶与 Panel Spectacle 漩涡鸣人上把九喇嘛，加上鬼灭之刃助训练篇五月开播在即，近期也有不少相关作品。Vibration Stars 壁画落向奈乎以及嘴平一之助，在这跃动感著称的系列比例上也恰到好处，不会太小。 SEGA 精品刀匠春篇、炭治郎和不死川玄迷，满满的场景元素作为陪衬，果然品牌之间也是竞争激烈。最后还有福利精品富冈义勇与泡面盖公仔、悲鸣与行鸣、By Bristol 精品 Bridge 死神魂，没想到这喜感十足的角色也能够立体化，一定要好好买回家珍藏。福利精品 Nicolis 景木千树举枪姿势，即便动画结束也有一段时间了，不过如此帅气的身姿还是百看不厌。福利精品泡面盖公仔 Hanta Hanta 猎人、幻影旅团飞坦，老说一开始在有颗心的时候，橘子我一直以为她是个妹子呢。 SEGA 精品温泉乐园 Overload 雅尔贝德与狼与性香料赫罗，没外这系列所有的 IP 女角应该都会玩过一轮。 SK Japan 精品游戏王怪兽之决斗黑魔导女孩，看着灰魔的配置第一眼还误以为是高单价 PVC 呢。而 PB 商店方面，继前阵子我们开箱过的千年习藏之后，又发布了千年智慧轮，看来大家可以一起变成千年神器富翁。 2.5 次元的诱惑 GNG 系列橘美花丽制服 VER 和莉莉爱露天使校园篇练习服，看到血脉喷张的妹子只能先预购再说。当然以 cosplay 为主题轰动的恋上换装娃娃喜多川海梦也以 Ban Bristol 精品之姿推出了新作品 Spirit Tale 我的英雄学院波动脸力，
这应该是目前派头最豪华的学姐了，而且还有替换表情可以更换。 GSC 粘土娃钢之炼金术师爱德华·艾利克为了还原出机械铠的样貌，看来连内部素体也都有重新开模。那么这次的新品介绍就到这里，希望大家能找到理想的玩具，最后也别忘了订阅加开启小铃铛哟。那我们下次见。